这周我们不是90度干的返场吗？很多朋友想看一下那个货盘是什么样子的，给大家看一下，现在已经出来了，当当在这儿的。其实朋友们真的是跟上次几乎是一模一样的，这个47折还在，我们的大套餐也全是半价，我们这个猫砂也是有的，不光是折扣一样啊，你看赠品啊也是跟上次一模一样的，全是赠品，非常非常给力啊！我们这次货盘呢是比上次的数量是要多的，但是呢整体的数量呢肯定还是有限的。我们这一次呢除了说我们自己的品之外呢，我们还准备了鸟语花香的这个烘干箱，我们自己也在用了很久了。然后让这个尿垫，还有丢丢吃的这个鸭舌，惠维的玩具4件套，那我吃的那个鸭脖，丢丢吃的桃酥，这次呢也都会有一个比较好的一个折扣。如果说大家有兴趣的，可以过来看一看，好不好？